年底就剩几天了，你掐指一算来得及。还是有多少话题做？因为我没有身份证给你看，后面还是目前还在控制，我觉得还是先认识，然后看到底怎么样。顺子内老大不小。拿手菜如果是红烧鲳鱼是可以的。鱼跟卤肉我都吃过，嗯，没死。谢霆锋也吃过。哦，哎，年底就剩几天了，你掐指一算来得及。还是有多少话题做？因为我没有身份证给你看，后面还是目前还是空着。所以有没有什么进步？如果没有时间表的话，有没有进步？没有，就是。我觉得还是先认识，然后看到底怎么样。顺其自然，顺着那些老大不小。所以会跟谁去逛家具店？家具店好像还没有逛过，因为吃些小吃什么的。那你理想中的新的家呢？大概会是什么？我最近也是比较喜欢简约的，然后我喜欢很简约的硬装软装，但是可以，因为我想要去不同地方工作，所以顺便带一些当地的东西进来。我觉得好像有念品的东西，然后再加上一个有趣的家，就是因为个人。你比较喜欢买，比如说边桌啊，或者是 dining， 或者是其他特别喜欢穿的东西。其实我觉得像沙发跟床，就是地毯这几个，我觉得一定要买很好，因为它是在家里最常、最常会接触到的地方。然后我觉得我很要求那个舒适度，就希望在家里的时候可以是全部放松。特别喜欢什么样的风格？像我对 ENC 的风格我是很喜欢，因为它其实很像我喜欢的色调，都是那种比较暖色，放在家里会很舒服。我最喜欢在家里做什么事？在家里做什么事？我其实如果没有工作，我现在很常一整天待在家里，然后我可以看书，然后点蜡烛我也喜欢，然后有一个小区域是我自己可以小酌的，然后也会弄一个阳台，有那种高脚椅啊，就是。比较享受在那种惬意的环境里。哪一个角落是你最喜欢的？是哪个空间？厨房其实我很常待，因为厨房是维系家人关系最方便的一个区域。然后可能小时候就是觉得厨房是吃饭的地方，但其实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家里都是 kitchen， 所以它其实是大家办公啊、聊天一个很好的厨房，所以我很喜欢待在厨房。有些人会对自己沙发跟床会特别要求，比如说，跟朋友他不能坐在你的床上，或者是不能。就是没有换衣服不行，就是我自己回家没有换睡衣，我也不会在床上。但是沙发我觉得应该还好。那可以在床上吃东西？不行，因为会掉屑会什么的。你厨艺怎么样？我厨艺一般般，但因为我妈妈很好，所以我就帮她打下手。所以基本的备材的那些，或者其实我还 OK。然后如果要小弄一手，我觉得我应该也不会太差。那拿手菜是什么？拿手菜如果是红烧鲳鱼是可以的，然后还有卤肉也可以。好朋友吃过吗？每一位好朋友吃过。哦，您也吃过啊？对，吃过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吧。鱼跟卤肉我都吃过，没死。谢霆锋也吃过，谢霆锋，因为那时候在风味上面有，对，好吃好吃。圣诞节跟跨年快到，有什么计划？目前啊，2月24号要工作，就是刚好是一个活动的会场，对，基本上应该就不算有圣诞节。然后跨年不知道，希望生病赶快好，就可以怎么样都好。就生病就会觉得你食欲都没有，然后。就会觉得过节都没有感觉。那明年有什么新的希望或目标吗？还是想要有好的电影，还有编剧也是，其实是好的作品被大家整理。因为我今年下半年上掉了，已经上了四部电影，就基本上很多库存都消掉，就是这两三年的片量基本上快消完，所以想说赶快努力拍，不然怕没有做好。见过，都被拍到了。印象还不错啊，就是应该 OK 吧。
因为朋友也算是幽默风趣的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 ，Jacky 吴宪哥来了。我是哪个？我是哪里？我是小 S， 我是江文雄，是由发现陈美凤。我是黄静，我是郑慕辰，我是孙宇腾，我是你的 Weekend Boyfriend Kevin 廖博雅，我是艾薇，我是兰兰，我是 Weekend， 我是林真义，我是郑欣宜，我是陈君，我是陈文彤。圣诞跨年又到了，你们想好圣诞跨年要去哪里过了吗？想要获得我的圣诞跨年交换礼物吗？李红的朋友呢，有准备的礼物要跟大家交换一下，用点心思，用点情感准备的，厉害啦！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或是上三立新闻网参加投票，请到三立新闻网来投票参加，上三立新闻网投票。就有机会获得我的交换礼物哦！加入我们的交换礼物，我的礼物非常好哦，很健康，很有 feel 的礼物哦！赶快下载，祝你得奖 ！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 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！OK，Happy Christmas and New Year！ Merry Christmas。